说话也是不是哪儿不舒服？他们给我打了一针。什么？你怎么不早说呢？你打哪儿了？你怎么现在才说呀？快给他送医院了！走走走！医生，快，把这个人叫！什么？走，哥哥，左后面注射，不能要紧，昏迷，浑身发冷。快，医生就是。喂，怎么了？小娜出事了，她中了一种。 叫做见血封喉的毒，见血封喉，怎么了？他们的刀伤有毒，见血封喉，5个小时之内如果不解毒的话，人一定会死。叫哪出事了？没有啊，医院让我去缴费。别骗我！没有，没骗你，放心吧啊。待会儿有点晕。